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接下来为各位同学介绍坡绕与蛙腿绕。在这个单元中，我们将介绍第一个坡绕，第二个蛙腿绕。同学，让我们赶快开始吧。首先，我们来介绍第一个坡绕。那坡形绕组简称叫做坡绕，它是把绕组的每一个线圈边放置在相距一个磁极的两个幻相片上面。那因为它的形状像波浪一样，所以简称叫做坡绕。那坡绕它是属于串联式的绕组，那也可以称为叫做双路绕组。它主要是适合小电流、高电压的电机。那首先我们要来先计算幻相片距 YC。在坡绕的时候，两个线圈所连接的幻相片距离相隔大约2个磁极，但不能刚好等于2个磁极，否则会使线圈经过1周之后形成封闭的回路，就没有办法继续绕下去了。那 YC 是怎么做计算的呢？ YC 会等于2/P 分之 C 加减 M， 其中 C 是幻相片的片数， M 是坡绕组的分数， P 是极数，加代表的是前进绕，减代表的是后退绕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前进绕法与后退绕法。第一个，前进绕的时候 ，YC 会等于2/P 分之 C 加 M。这个时候幻相片的截距会大于360度电机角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个后退绕。后退绕的 YC 会等于2/P 分之 C 减 M。这个时候幻相片的截距会小于360度电机角。那各位同学一定要特别记得，后退式的坡绕，它的接线会比前进式的还要来得短，可以节省用铜量，所以坡绕的直流机大多会采用后退绕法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坡绕的绕线设计。在绕线之前，我们必须先求得前截距 YF， 还有后截距 YB， 以及幻相片距 YC 等绕线常数，我们才能够安排它的绕线位置。第一个，我们要来计算后截距 YB。YB 会等于 int of P 分之 S。这个 int 的意思是无条件舍去小数的部分。接下来第二个是幻相片距 YC。YC 会等于2/P 分之 C 减 M。这个是采用后退绕的绕法。那最后前截距 YF 就会等于 YC 减掉 YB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坡绕组的电流路径。下图为单分坡绕的绕线图，它正负电刷之间的并联路径数 A 恒等于2，跟级数没有关系。如果要考虑到负分数，则电流路径和分数 m 成正比。我们可以知道电流路径数 A 会等于2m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坡绕组不需要均压线，因为坡形绕组每一个回路均通过相近的磁极位置，它会切割到相同的磁通，所以产生的感应电势也会一样。所以坡形绕组它不需要安装均压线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坡绕组的虚设线圈的问题。假设有一个4级20槽的单分坡形绕组，计算它的 YC。YC 会等于2/P 分之 C 加减 M。等于4/4分之20加减1，等于21/21或19/19片。那因为它不是整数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绕至坡绕。如果我们把它改成19个线圈来计算 YC， 这个时候 YC 会等于2/P 分之 C 加减 M， 等于4/4分之19加减1，就会等于10或9片。那改用19个线圈，我们就可以绕制成坡形绕组。但是因为我们的电输槽有20槽，却只放了19个线圈，会造成我们的机械不平衡。那在运转的过程当中，就会产生抖动的现象。为了要改善上面
所讲的情况，我们必须把一个线圈放在没有绕组的电疏槽当中，这样子就可以维持机械的平衡。那因为这一个线圈它不会拉线出来连接到换向片上面，所以称为叫做虚设线圈。接下来我们来介绍第二个蛙腿绕。蛙腿绕它是因为长得像青蛙的腿，所以才会叫做蛙腿绕。那蛙腿绕是利用单分叠绕跟二分之 P 分坡绕两个同时绕在电梳上所组成。那蛙腿绕的电流路径数会是极数的2倍，也就是 A 会等于2P。那各位同学可以看到左图中，蓝色的部分为坡形绕组，黑色的部分为蝶形绕组，它们两个重合起来就会像青蛙的腿一样，所以叫做蛙腿绕。那蛙腿绕由于坡绕的部分具有均压线的功能，所以它不需要再加装均压线。但是由于导体之间必须要有良好的绝缘，而且比较浪费空间，所以目前其实很少使用。看完这个单元，各位同学应该可以了解，坡绕需要装设虚设线圈以维持机械平衡，而蛙腿绕不需要均压线，也不需要虚设线圈。各位同学要记得哦。